OK，跟影片的标题一样，今天要教大家如何简单、轻松、无痛、快乐、开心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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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学会如何屏幕的录影。就是为什么要录这个影片呢？就是因为其实如果你在 Google 里面找这个呃屏幕录影或者录影屏幕，随便，你都可以找到一些的免费软体，但是这些免费软体通常那个压缩的品质都不太好，例如它会档案很大，然后都不好使用之类的，然后那个编码也怪怪的，所以呢，然后现在要介绍大家用一个也是免费的很好用的软体，叫做就是现在我在用的这个了，叫做 OBS，没错，叫做 OBS 的一个软体。它本来呢就是用来给一些做实况的、做直播的一些台主吧、实况主吧，用来实况的，对。但是它也有这个呃录影的功能，就是可以把档案放到你的电脑里面。那所以其实都可以了，都很好用。然后下载的网址呢就在这边，叫做 OBS project.com。然后一进去就看到它的首页，是一个不重要的讯息，跟一个很重要的下载按钮，然后点下去就会跑出一个网址，然后你的浏览器就会分析这个是一个下载的连接，然后就帮你下载。下载完就看到一个档案，那当然看到档案就是要安装了。安装的过程呢，应该不是重点吧？好，那就不讲了，不是重点。反正安装完之后，你就看到打开，就看到这个东西。啊，当然可能不是中文的，可能你们会看到英文的版面。啊，当然一个比较简单软体，应该说一个比较用心去做的软体，都会有一些 settings，呃之类的 settings 里面就会有这个可以选择语言，就可能如果是英文，然后就重新对，更改之后要重新启动这个 OBS。那我是在录嘛，就很难重新启动了，就算。做完这个语言的设定呢，其实还有很多的设定，还有编码，广播就给一些要做实况的人才会用，就是例如我有一个是他，好打上那个他给你的那个 key，如果那个实况网站有的话，就可以打，然后就可以，这个很重要，就是你要不要储存你录的档案，储存到哪里，这个 no，OK，然后影像就可以找你的显示卡是哪一个，当然我的电脑只有一张显示卡。然后基本解析度，你可以，这里是双屏幕，可能就有两个。然后当然我现在也没有两只眼睛不能看太多屏幕嘛，对不对？制定就是它会预设你的那个电脑的解析度，预设你也可以改了。其实你要压缩就是给实况嘛，可能有一些你不可能给它1080这样直接实况出来，有些人可能看不到，那可能要压缩一下。看这个就是720P，这个480P，这个压缩。那当然，如果你是制作这个一般的影片，就不用压缩了。然后音效就可以找，就现在你们听到我讲话就是有麦克风，然后喇叭它也可以录到喇叭的声音。然后那个，因为我麦克风有点烂，所以要增强，这边也可以增强。它本来是1啦，但是基本上都听不到的声音，所以就这样。进阶这边就是大家可以研究一下，因为我是要放在做实况的话，有一些需求啦，就可能网络上的问题电脑上问题，所以会制定它的编码规格。那个也是在从这个网络上学回来的一个设定。这噪音夹
我也不知道什么，没关系。反正 setting 完之后呢，就可以来这个编辑场景。不行 ，Oh my god。OK， 那我们来看这个全域来源。全域来源就是你要放什么东西进去你这个画面里面。就是我开了一个新增叫 mon， 就是你要荧幕的摄取还是视窗还是图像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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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你要加一个文字，再叫哈哈，加文字，你要可能编辑一下它那个简式文字。做完之后呢，就可以有一个资料来源，就可以新增那个字，新增哈哈，然后它就进来了。然后你还可以编辑它的位置啊，当然就是没有改过，就预设在左上角。然后呢，这个 mon 就是看这个就录哪一个屏幕啊，它要多大，要怎样这样。编辑场景没错，新增这屏幕的摄取 whatever。就可以新增一个区域。当然，你可以不用整个屏幕都录进来了，你可以选择一个框框，这样框要多大就自己调整，都可以。看你要小一点，一半只录一半，另外一半用来做一些其他的开心的事情也可以啊。然后做完之后呢，就是要把这个来源点上，然后这边是那个实况的，这个是录影的，录完就按这边就好了，就可以录到一档案。那档案会去哪里呢？就是你刚才设定那个影像里面，不是影像里面，广播里面的广播里面那个储存档案到哪里？就我是存到这个低潮里面，低盘里面。然后录完的话也会在这边，那是我之前录的，这对不重要。然后就可以找到你要的东西，然后品质可以很好，而且那个档案大小不会太大，就可能我之前像对，看这个2个小时才1.2G， 然后这个3分钟也34 MB 这样，对，所以其实你看就1080p 的影片，它只是用34 MB 的大小就可以存起来，而且是基本上我觉得是无失真啊。无失真就是很清楚的意思，所以对大家可以善用这些免费软体。好，那今天就到这里。